大家好，我是杰妮。这次嘉宾们在杭州连续录制了两天的节目，是迎来了奔跑吧生态篇的大结局。细心的你会发现，这两期节目当中出现了很多的反转，赶紧去看一下这些紧张又刺激的画面。欢迎各位来到山水基地的会议中心，在你们十人之中潜伏着三个接收到山水协会特殊任务的懒虫。普通好人的目标就是找出懒虫，将他们淘汰出局，而懒虫的目标则是隐藏自己，留到最后成为山水协会的会员。本次开放的会员名额最终只有三个，只要最后的这三个人当中有懒虫的存在，那么就是懒虫阵营的胜利。你们三位接收到了一个额外的考核任务，因此你们也有一个可爱的代号，叫做懒虫。现在我们在场还有五位成员未被淘汰，仍然有机会成为最终的会员。在上一个游戏之中获胜的两个人，大勋和真源，你们中将有一人可以查验成员的身份，作为信息提供给大家。那个字儿是不是姓刘？他们真的没有人信我。醉了，我咽上。如果水是清澈的，那么这名成员是普通好人；如果水变浑浊，那么这一名成员身份就是懒虫。水居然黑了。回来啦！很期待二位到底谁是真演员。谁先说呀？那你先说吧，我想听听你的。这一次机会我验的是真源，水是黑的，水是黑的，真源是黑的。对，我怎么能让大家相信我呢？就是因为我一直想赢，我就想着如果我拿到这个机会，我就想验恩熙。我如果能把恩熙找出来，我是一个好人，冰姐是一个好人，剩下两个随便出去都行，谁是坏人都行，我是这个逻辑。他这个逻辑是更自洽的，其实他想把三个好人找出来。你们好好的回忆一下，大勋和雨琦看票型是一样的，反正就是跟雨琦的这个投票的票型一致的是魏大勋。我觉得不管下一局说什么，先把大勋投出去。那你有替我这分析过吗？那我应该验谁呢？但是你把这个身份给了真源，我反而不太信了。那你觉得我把身份给谁你会信呢？我觉得你把身份给了周深，我已经给他坏。那你没有验他，你验的是真源，就是对吧？我现在只要是不按你说的做，我就是错。OK OK， 基于你的逻辑，我没有任何可以跟你解释，我们直接投票吧，因为你们分析的我觉得都有道理。投吧投吧投吧，直接投吧。其实最后这一轮我抽没有抽到这个，对我来说没有任何帮助，除非他抽完之后验我才能救我，唯独只有这样。对。哎呦我天哪，我天哪！因为你们既然心里已经有定数了，而且你们其实在已经讨论过很多次，因为我一开始我就觉得怎么才能说回来这件事，我觉得也不太能说回来，所以我们赶快投票，我是这个意思。大勋哥如果是好人的话，他应该再坚持一下，要不然他要是过，他是好人自己过来的话，别，咱就输了呀。别说了，停 ，stop， 是吗？你又说完你又不信，在这说啥？快，投票投票，就想让他说。还想让我说，说完羞辱我，说完还想让我说，说完完再羞辱我一轮。来投票，快，太难熬了，太难熬了，先让我走。接下来大家有30秒的时间，在面前的姓名牌中选择一位自己想要投票的对象，将他插到卡槽里面。
请大家选择。好刺激！这一次机会我验的是真圆，水是黑的。够了，够了。大勋哥，你可真犟啊！你还是选张真源。我验出来的，我验出来的，我验出来的，我真验出来了。你回去看视频，你回去看视频，我真验出来了。验出来了，真验出来了，真假的？真验，我能验人。你们输了。哦、啊啊！你们输了。啊啊！我们输了。我们输了。不是，最后咱们这四个人里头还有俩虫吧？还有俩。不会还有俩虫吧？结果俩都是坏人，狼互踩。现在场上剩下最终四位成员：陈斌、周深、张真源和邓恩熙。现在你们四位将进行最终一局的投票，得票最多的成员被淘汰，而剩下的三位其中到底是否还有懒虫，就成为最终胜负的关键。你们输了，你们输了。不是，最后咱们这四个人里还有俩虫吧？不会还有俩虫吧？大勋哥，你跟我说句实话，大勋哥，我不是虫，还说实话，我跟你说我不是虫，还听不见吗？那你这么着急走呢？你在那儿，我说话都没人听了。听了。那谁听我说话了？我说的那么清楚，你验了？我验了是张真源啊。我说了那么清楚，你们在这就像吃了药，谁给你们吃？谁给你们吃什么药了？我想问问你，感觉都知道了，在那一坐，谁话一点听不进去，感觉那水泥好像都封耳了，都感觉把心都给你封上了。别骂了，我自己想骂了。谁话一点听不进去？你把这个坏神的身份给了真源，我不太信你说的话是真话。我现在只要是不按你说的做，我就是错。OK OK， 我确实没抢到那个能验的机会，我就等他说我是黑的这句。我就等他说我是黑的这句。完了，难道是张真源？我太煎熬了。我现在看谁都不像好人，水泥都给你封心了，都。别骂了，别骂了，真假的？就是你们这局势会不那么明显，但是在我这局势就稍微明显一点，就是只需要找一个好人，但是你们需要找两个好人，是这一点。接下来最终的投票，我们将不再提供任何其他的线索了，大家能通盘考虑的就是昨天一整天包括刮刮乐给出的物件，每一次投票的这些结果，以及今天发生过的两次验证，就只有这些信息，请你们再仔细回忆一下，并且做出你们最终的选择吧。